大家好，又到了分享厨房小妙招的时间了。今天我要向大家展示一个简单的技巧，只需要一个食材就能让你的菜肴味道更美味。那个食材就是盐。现在我知道你们可能会想，哦，这不是常识吗？但是在你忽略这个技巧之前，请听我说。大多数人在烹饪的最后阶段才加盐，但你知道吗？如果在烹饪开始时加入一小撮盐，不仅能为食材调味，还有助于打破它们的细胞壁，使其更加鲜嫩可口。而且盐会更深入地渗透到食材中，让整道菜肴味道更加均匀。因此下次烹饪时别忘了在食谱开始时加一点盐，看看它如何改变你的菜肴。相信我，你的味蕾会感激你。谢谢观看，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请点赞并关注更多厨房小妙招和烹饪技巧，下次再见。